走过228和美丽岛事件，民主意识抬头。威权也可能复苏，要避免悲剧重演，就要把人权意识内化成政府体制的 DNA。表示说，那你总统就只知道看到一个好像一个病灶而已嘛？那你看到只是说你现在在发烧啊，那就是这样讲啊，你有没有解决之道呢？我选你来就是要这样子。他在面对公投、岛礁等等那些东西，他已经无力处理了，他只能巩固他的这个声律的这个基本盘这个部分。那其实很邪恶、很坏的一个人啊。台湾走向民选，看似往前，总统蔡英文看准政治氛围，高喊守护人权，但脱序的执政步调却累积了不少民怨。其实我们知道，他跟过去台湾的民主运动，事实上是没有什么渊源的，也可以说，他事实上只是台湾民主运动的一个受益者。已经离开的人，有法度讲话。啊，搁伫个人变做唔敢讲话，若是比捌这3个人是社会的禁区，所经过迄个年代的人，现在拢有一个小尊重。强硬手段关掉中天新闻，批评的人被迫晋升。蔡政府擅长的抹红成杀手锏，忘了意识形态的金钟罩能护身，却难长久。现在变成一个大政府、大国家的这样，什么东西都要国家队，然后呢不能批判，不能怎么样子啊？我会觉得说这是一个走回头路啊。希望这3位中评委、立法委员将来不要再犯，如果再犯的话，就停权3年。不从党意，绿委遭停权惩罚，只是示警，连对内都独裁，又怎么能听进去人民的声音？从台大政治系教授苏宏达批评故宫政策遭社维法裁处，再到反莱猪医师苏伟硕的有苦难言，查水表形同威权复辟，还可能只是开始而已。蔡英文228发表的说接下来要更重视人权，基本上是对他自己过去这种滥情查水表的一个行为自打耳光的一个说法。一方面很重视人权，但是实际上的作为却是在侵害人权、破坏人权。在野的时候讲的是一套，可是现在执政的做的是跟过去所支持或者是所争取的完全相反的一个做法。铲除异音，动作频频，宣告绿色恐怖时代来临。昔日冲撞体制，如今权力在手，漠视民意。蔡政府以往的初心，什么时候能找回来？记者詹巧成、魏文轩台北报道。